那么今天呢，我们要为您解释一个佛教的名词。在佛教的经典里，我们常会看到三昧这个名词，譬如说法华三昧、无争三昧、念佛三昧、波州三昧等等。那么我们要请教圣严法师，什么是三昧？那么进入三昧又是怎么样的一种境界呢？三昧呢，在印度的古梵文呢叫做 Samadhi， 那这个翻成中文呢又叫做三摩提，或者是三摩地，那简称呢称为三昧。三是一二三的三，昧啊日字边这个太阳的热啊，日光的热字边加一个未，未来的未，三昧。它是一个音译的名词啊，这代表着呢是啊定静。原来的意思这是若禅定，叫做在静三昧。如果修行禅定而进入啊心身统一，心和外界的环境统一，另外呢自己的念头啊前念后念念念统一，也就是心止于一境，或者是心止于一点，心止于啊一个念头上面，不再啊有杂念胡思乱想，而且呢也没有啊任何念头啊浮动，这个叫做入定，也叫做啊入三昧。这个是原始的三昧的意思。可是后来呢到了发展成为大乘佛法的三昧的意思啊，就含有啊就定慧等持，叫做三昧。因为有禅定的人，或者是呢曾经呢入定，或者是能够修行入定的人，他的心境就比较平衡，比较平静，所以心能够安静安定稳定的人呢，对于环境的判断呢是比较可观的，也比较清楚的。因此呢，所以有定的人就有智慧。那什么智慧呢？这也不一定啊，就是说开悟，也就是在判断是我的时候啊，比一般的人，比一般的情况下做的判断呢要比较正确。因此叫他就是有定而发慧，所以是呢定慧这个两样东西结合起来就叫做三昧。那么在中国的禅宗，或者是呢像楞严经里边讲的说楞严大定，这叫三昧啊，就是不管是不是入定，是不是打坐，只要心境很平衡很稳定很明朗，没有啊烦恼起伏，而只有啊智慧的功能，这就叫做三昧。因此啊像说是释迦牟尼佛，虽然呢有时候不在定中，可是呢我们没有看到他入定啊，但是他始终都在定中。他给我们讲话，也就是当时在说法的时候也是在定中，因为他心中已经没有烦恼，随时随地无时不在定中。
随时随地它表现出来的这都是智慧的功能。因此呢，就是定慧啊均等，定慧啊不二，就是禅定和智慧是同时存在，它在任何时间都是一样。这个就是大圣佛法，比如说中国的禅宗，并不一定要教人家要入定，可是呢要开悟，要见性，开悟见性以后的人呢，他心中就是没有烦恼的，就是经常是非常明朗平稳的安定的。像这样子的人就是经常等于是在定中。那这种人多不多呢？是不多的。定慧均等的人是不多，外表看他不容易看得出来，要有他自己才知道自己心中是不是会有一些这个贪念嗔念这种起伏。如果经常没有这种烦恼的念头起伏啊，那可以说这个人就是经常在定中。另外刚才问的问题里边，所谓法华三昧了啊，所谓什么三昧啊，什么三昧啊，这是都在修行的时候的用的方法。这一心三昧啊，法华三昧啊，波州三昧啊，都叫做什么三昧啊，这又叫方等三昧啊，都是啊用某一种经典里边告诉我们修行呢产生定和慧的功能的一些方法。所以法华三昧实际上就是根据法华经里边的最后一品劝普贤菩萨品而修的一种方法，就是专门念法华经，专门念法华经，这就能够啊进入法华三昧。如果说是波州三昧呢，就是不断的念佛，不断的念佛，不睡觉不坐，这是啊走着念站着念走着念念佛90天呢、啊、不睡不坐，这叫做啊波州三昧的修行方法。阿弥陀佛。